原创食品机械有限公司于1998年以无油制饼设备的专业研发制造领域出发，秉持精密稳定的品质，获得国际间的肯定与好评，并拥有多项专利，为台湾第一领导品牌。做食品设备，精密度与稳定度是最重要的。彻底的检讨及确认设备研发与生产的每一个步骤，只为了有效地确保品质。重要的零件一律厂内自行加工，以完整的 SOP 程序进行组装，并重复进行精度定位及精度量测。我们出厂前会以最高的标准来做模拟测试，并以最严苛的标准来为食品设备品质把关。